Tandra Soccer Tangan Jictinana, Dixul Maratirba Consulta, Tandra Ton Bichuji, Chermbib, Sambrando Batam Chinandros, Valdanasa Ariel Haykat no Lodon of Jenishkat, Children Tada Mayakan Town, Druakanji, Janam Chetamper. Tamchi dirkat daki chutono do khwaldana sav lamaran bochi daki sura pamir damjuni kwatin chimburgoni jibzonti Rkoson tuji ngutu salda sura kanamzan dorsim garb khirsan Pamma kara jimbanya khirnga sozurna ngtirtuna jabsaso Quarter Lama Namla Solvan Zamlam Zibi Jandrum Chornitan Tugjialon Stonian Bin Tangava Nakchut Tambara Rebi Terjuchan Korndi Chukar Tobel Honchinaba Timid was the Javla Solvan Hipshak and Chinandola Gypsy Timid was the Rayon to Terms of the Watson Honchin and Amkin and Jurupa. Jimmy Javla Solvan Paban Jictana Sugar to Gin Triller, Drovatan, to the beauty of Hononchok, Dritson Donal Honchin and Aljurupa, Jimmy the Jalvi Niagara Solvan, Sherter Jalvi Chipo Javala, not a tribute one sugar water. Sama from Chokdungala on Tuller. Jimmy the Chuja one Borosolovan de Tomava, dear Sunny Button, Mountain Mandarin, one summon domes at the back. So Lama de Chuji, Tambini Mijavla Solovan de Sam Chokchilum Korum, Jirum Bamala. Kanuzan Churkish Tombal Honch in a bag, Nardanalon to the Zobal in Rilisel. We are meeting a Kawan Borosor Van de Tonjiter Gombishan Level Simlapo, Simnirecton, Jim Biro, Jellerton. Rama Gombi Trotsdeni Baton, Catulotimium of Chedabavoyon, Domizela, one breath and Chivichan. Quetambi Janson Sons of the Bar, Savlami Javla Solvandi. Coson to give Shinji, love the solo, Tonjiter Gomba, Tobare Shinjilo, Rixalon, Kijan Commensalapi, Chuzo Domitum Daniel Bat, Kanuza Churki, Moroshi, Kim Chotan Barnay, Jibzonja. Or new this time to Jalsa Quarta de me, Chogman Sosoran, Kalachurtonaba, Tartu Dorjin, Chansarangom Zadan, the woman Chuji, Potrana, Tisum Sarji, can give more nit. Ransom Chirkum, some Toms of the bar, Savlama Namla Solvan, Shestrazon, Elno, Tabatan, Nantrans and Bissim, Tolvatan. Where to go to Salaramo, Hibar, Tisum Dirsanamji to G. Chindira, the Tolvara Shenji, Lo Namkatam, Yembi Simpson Tamsi Tonto. Yon Tobar Zobi Sergi, que j'ai eu dans Damba, Chapter d'Origin Chanchimbo Compon, Kitsin Daniel La Tobrasha. The Tobrasha, which is the Zobachimbo Honchi Niantic, on the tree comes on La Mijalon, Zimjin Dernier, Journey, Chabriche Bala, Tomar Laton, Vartor Jonton, Tamran Jukton, Tansumio Ballet, Titombo Laton to Sonny, Anibar, Jonton, Shabak kept. Nibar Jonton Tenella Zobachim Bolonche Niantic, Tomo Shenank, Mundur, Nam, Somen Lamatam Bijalgin, Chesta and the Jitter Shavandela Sum, Tomo She Mundu, Tamanangur Mundu, Yamlin Arnuz, Chalanilam Poet Tansumio Bali, Titombori, Titombola, Tanger Niberkavat, and Semartabat, and Kuri near me. Legend de Taripin, Hirnin Tambatan, Tuyo Bali, Rieti Tombo, she won't do the cards on the Sony, Tan Terenke, Carson,
你把他们能够我着全部学把个改这送。地理答案根本上是，祈祷答案根本上是，此于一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际有情父母，寄生真的四生无知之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龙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初、首义、中、论义、后记义分三。首义卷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论义。论义乃是大圆满龙清心地。供不供之前行，由无等上师无谬之口传而所作之笔录，此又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二，不共内前行。哦呀，对，对了，咱他们之间没多，教生着啊当。特别进步，现在做的sem kipa，galkin rdgdub jonga dorji san ko gomdien tankin tsoksog ba mandel dubji tikcher ta khchod ba kasil tsoksog tobi yiki rangil la shavi tabjin tarsin ba vlamin nam jurton tuyo bali titambo lam tamchi jermer do chabsan ro chet jambo tar chabsan ro chet tela chamju yewa ta chabsan ro tsrta Painton Hafsatan Tambachiba Yobali, Titombu Chamru Yuva Shebak Cabris。而此又分为诸圣道之基石皈依和屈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微愿罪障，年修金刚萨埵，积累虽然资量之功满载了，顿然断除石魔之故沙里，积累资量，自相续生起正悟智慧之究竟方便，上是瑜伽分六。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诸僧道之基石皈依引导，那么此又分为皈依的分类、皈依的方式、皈依的功德和皈依的学处分四。而首先所选的是皈依的分类。哦呀，他这的tereng ke kapsen kapsen roa viva shaba ke kapt telana jiv chim jiv chung ke kapsen roa tang jam ro tang jiv rang ke jam ro tang jiv chim ke jam ro sum yo pali karsan jiv chung ke jam ro de kong de shetsan ris。今天所选的是皈依的分类。那么皈依的分类有分为小师道的皈依、中师道的皈依和皈依分为三种。而昨天就宣讲了小师道的皈依，已宣讲完毕了。哦呀，他这人个告诉呢，就人个讲着的学把个告诉的是。而今天所选的是中师道的皈依。对。等的，当别人个出的年半了，他们当南巴他们自己跟弄当跟学个人把他们自的人个sem的看那的落的用大把子自己的搞起那的是。而今天的文法同样的在座的大众，那么就是反观自相续，动机和行为亲近的，就是说如理如法的取舍是非常关要的。哦耶，对，他这的让自己心看那的落呢，跟弄的跟学个人把他们自的上了成人的习呢，他就人年个他讲究的现在的是。而如此般的反观自相续，而动机和行为如理如法的取舍一化，而今天所选的是中师道声闻缘觉的这个皈依。哦呀，就这娘让你娘让你人来，就这行都就是干的些呢，娘土当让人让你个到了就这些的意思。那么中师道指的就是声闻和缘觉。那么什么指为中师道了？中师道也就是指的就是声闻，缘觉就称之为中师道。哦呀，对。第呢，今天西古的说那里，但的呀，他呢就从个他兰扎子因呐他这个工作什么这地方呢？也是今天全部是
다 지금 힘을거는 단디 지원 정그 꼼촉섬 지디 지금 상지 다 지금 연던 제진단다 추지 연던지나 알겐던지 연던 지자자원한테 짐슨즈 희건을했어 而他们的皈依就需要了知理由的。之前所宣的小师道就是皈依之道呢，对这个佛法僧三宝，那么对他们就是不需要十分清楚他的理由的。而此处的中师道呢，对佛法僧，也就佛的功德、法的功德、僧的功德，要知道要一定的理由的。哦，也对，对，他第就整个300个chapter。这把日主播东尔的悉尼，这里让你的西部他们都就300天呢，算比切不的些的是。那么皈依的这个意乐是怎么样呢？就是认识到三有六道为痛苦的自心，希求自我解脱的这个心态，那么此就成就是他皈依的意乐。哦，也对，他这你看他啦，这家子会拿卡子。就从个三比切不的，让你的西部到那安松森，他年了吧，他一到登州森了安松森现在，但是他安松森的dungal咱子因不得起来的，他让托里森的dungal个你因不得马戏，但是他托里森咱子对吧的论的。토리 섬섬즈 공부 톰도고 삼바트 가르치기 슝고 삼비 챕터 삼바트 이누타 다 대랑 그 가스는 지금 정도 삼비 챕터 침들이 지나나나 지금 슝고 삼바트 마이는 스티바 쿠르와 리투포트 세너레 거구나 만송 섬던 토리 섬더 어둥을때 희내는 당这把日主播个东尔天年里，让你的西部谈到就三把的，跟年了的等，他这把日主播他安松森土里森的，东尔马头这个上呢的，麦克呢，天地个呢安松森的土里森的，东尔天年里让你西部的台湾都比三把这个过呢。的三比更多的到个国内工作了，加深就那里是。那么皈依一乐的区别就是小师道和中师道。那么昨天就讲讲到小师道就是自己一人成三恶道，那么三恶趣呢就是受地狱恶鬼旁生，认识到这个三恶趣是痛苦之自心，而三道仍然没有认识到它是痛苦之自心，就是欲求得到就是三道的这样一种果位，那么就是自己一人得到就处于是小师道的一乐，而中师道呢与此相反，仍然是自己一人，他认识到三恶趣是痛苦之自心，三趣仍然是痛苦的自心，三有六道都是痛苦的自心，希求自己一人解脱的这样一种心态，就称之为是中师道的这个皈依的意乐。哦，也对是，对，三比切不，他第一切不是那个，第一那个这种错当，他都这准备公旁码头去玩的加深主要因素。以上是属于是意乐的区别，接着是皈依的这个时间的区别。那么时间呢，暂时是有生之年，究竟是在没有证的阿罗汉果之前，就属于是时间。哦，也对，但的就整个第一切不清楚的呢，第一和那个这种错当说当，你嘛带来你人的就是当你总的他都他这帮可话日主播个登了得了他呢年让这准备公方码头去玩的了他工作上不啦，家生活呢年把的第一切不得的是。那么中师道皈依的时间就是暂时就是有生之年，这个有生之年也就是即日起。那么究竟呢，就是从三有六道的痛苦中解脱，在没有证的就是证的阿罗汉的果位之前，那么此时属于是中师道皈依的时间。哦，也对，
karsen jiu chung ke nikab ti chapel chitun tor son ta tartu hami kombo mato jivarta son ta tereni zonti monto hami kombo mato jivarta komcho son bola chapsan drone ris ta tereng ke jiun jeng chitani zonti tartu nyara drapchum bi kombo mato jivarta komcho son bola chapsan drova tertavla ti tavarta segundra ti tavarta te komcho son bola chapsan drone ris tertavk chabrion ris 那么这个皈依的时间之前所宣的小师道的皈依是暂时有生之年，究竟没有获得人天果报之前，那么暂时也就是从即日起，这究竟没有获得人天果报之前，那么属于是小师道皈依的时间。而今天所宣的中师道的皈依的时间，就是说从即日起没有证得就是阿罗汉的果位之前呢，就属于是它的这个时间的区别。皈依的时间就是如是的。这，但是。Islam bi chaparta tiji chapar ni kond sonre ta yel ji chaparti yel sing du ji kare zina chaps drusa ke yel te kare zina kom chuk sambur ta kom chuk sambu tala te chaps drusa ke yel terta indi kon te yel kom chuk sambula chaps drusa ke yel kom chuk sambula ngun zansla manjanre ne tendi yel ji chapar sinris 以上属于是仪乐和时间的区别，接着是对境，也就是皈依所皈依的对境，就是佛法僧。那么就是皈依知识，仍然就是认定这个三宝的这个就认定的方式方法，那么自然是有区别，就称之为是皈依对境的区别。呀，对，一直切不是，上级什么的，一上级去哪跟到什么上的，第二个上级是，上级讲，你让这真把心里。 Franton tar sen pa ta ni la magni pi nyangan nyande yimbert mondolas chin bi yi tang sang hui yonden ji yan nyara li phagba na kwalpa tom sim de tsuksak ba tang rig khulu jirwi rig sen chong stoble shwa yen se Tena Tier Kuntena Stafson Rovi Yelman Arnam J. Pompo Dugden Jel Hama Maxan Ranjin Yep Gelbo Zirtantan Yim Jima Hamzi me Soundly Shawayembe Tugum Gubatan Batela Stafson Rova Yenzi Tetavala Stafson Ro Goose as in this. 那么皈依的对境呢，是佛法僧三宝。那么首先所皈依的对境的佛是怎么样的呢？他们只承认佛陀也是声闻缘觉阿罗汉，而不承认佛陀是断证究竟不着两边的这个涅槃。他们认为佛陀的这个编织智慧相好，功德壮烈。 超生声闻缘觉是来源于三大阿僧祇劫积累之量和诞生于专能身亡众sinh的力量。佛陀的身体并不是诡异的对境，因为他是一束云苦地不净之自信，是父亲净饭王和母亲摩耶夫人的种子所生。为此，要皈依佛陀的这个智慧密地，如是而做皈依的。呀，对。 단도 진주제는 상지생들의 상지생 다 잡선조사 그일 상지생도 짓도 상지 추다 겐던생도 짓디 상지생도 짓다는 냐랑 잡좀 바식 마스터 제가서 상지세다다 프레톤 타르신 그 상지세 多那么的。那么此处所讲的就是佛，也就是皈依的对境佛法僧中的这个佛。那么佛陀他们只承认声闻缘觉和阿罗汉，而就不承认就佛陀断证究竟圆满的这种功德，他们是不承认的。哦，这就认可是那个，就认认可上级生都觉得上级生是没得Nyara drap chambasik ayozina, nyara drap chambasik yosinari.
nyara ta di sanji se sanji la chavsan chogo se de sanji se chavi yil sanji yo jibja je chavsan rosa te drap chamba shi yin sin res 而他此处就不承认就是有个佛陀，而是承认他就是声闻缘觉阿罗汉。那么他所皈依的对境，也就是声闻缘觉阿罗汉。哦呀，这drap chamba shi yin sin ta tana uche thaba chimbu na so ba tar ta sanji sing du jit friends to tar simba on stiban khurun ta ta jama nyana ni ka kam thala magni pa nyang lin de per te yimberta tundu ta thaba chimbu na tundu sheyo nere reta nan di nyan rang drap chamba ke ta de tagman ke lam se guna chi chung rang ke lam dana friend to tar simba sen sa ji sen mit o tim chulon tag ni la magni pa nyang len di ba sen mit ko guna den tag ni la magni ba sen chban khurwan ta ta ja ni ra ni ka gum ta la magni ba sen re da dan de chban khurwan ta ta ja ni ra ni kim tag ni la magni ba sen du ji mit de nyang len di ba sen du ji to drap chumba ka kompon top son di kan tim nyon na te nyang len de ba sen yen na marto tag ni la magne pa nyang len de ba sen z ten mandon re son re 而大乘中承认这是佛是断证究竟的，而不住两边、游击两边的涅槃。那么大乘中是承认的，而小乘就不承认。那么佛陀有个佛陀，也就是断证究竟，同样的不住两边、游击两边的涅槃，他们是不承认的。他们所承认的涅槃是什么？就是说这个涅槃只是阿罗汉就称之为是涅槃。哦呀，这是他三级中的的啦，是个人。千比一稀当，参上部甚至咋个你知道？为什上部个用灯，当家去咋个你个用灯就讲讲，伢人嘞，家不等拍巴子人儿子那，伢人嘞，伢人执政把嘞，拍巴子人不得，对，打伢人搞那对他们搞那多那意思。 那么，同样的，佛陀的这个编织智慧和32相、82随相好的功德庄严，有没有超胜？这个就是声闻缘觉呢？自然他们仍然是承认的。拍板有那里是多那里是，这有那里三年了，这准备里这前边的三季了，前边一起当，上不甚至讲你到会市上不价值用灯机，见用的是人的热单，人家得的上级专门的我，搞了把专门的什么的做事把当时，上级专门的你们特别往不看，这个的这个跟苦劳节约个脚步个日子。 从都个这个咱们这个前边人那马儿都这个时候那的，反正从他是那个他你俩忙呢，别两个人的别光跑托son，这个用那个门似的都那意思。 他们虽然承认佛陀的编织智慧和32相、82随相好的这个功德庄严、超生声闻缘觉，但是此功德来源于就是说佛陀在以前就三大阿僧祇劫积累资粮，或者是他这个本师转生于这个专人身王的众信如是的理念而所得到的这种功德，而并非是他们承认就是断证究竟和不住有机两边的这种涅槃，他们是不承认的。哦，也这里都来说嘛意思，他。 上级是哪能呢？的刚来上级是人在那里在哪能呢？上级个的呢，假使说啥个一人在那，上级个啦假使说啥个一门在那里是。那么什么是佛呢？就是佛陀的身体，他们并不认为他这个佛陀的身体就是皈依的对境。对，假使说啥个一门是，七个人在哪呢？一门是七个人在哪？上级个。 좀 더 되지 클리트 잡선도 사기일 문제 찍게지나 그 클린더 अर्नमन्ट 폼보 다 दुगदन के लमा मसवा का राउंड चन यनरेस
당문 클리지 폼본데 몽그 리프스나 티 넘버 넘바카오는 티 폼보즈 등을 딤바카오는 다 몽그 리프스나 그 폼보즈 리프스 발레 춤느지 있나 더 등을 딤바카오는 티 상마즈 있느리스 더 등을 딤발 상마즈 있는 티클린데 먹성와 그람스 있느리스 那么他们就是不承认佛陀的身体，并非是说是他们所皈依的这个对境。为什么呢？因为它是属于是遗书蕴苦地不净者自性，也就是说，这个遗书这个身体就是前世的力的遗书蕴，而遗书蕴的话自然是苦地，苦地的话自然是不净者自性的，因此他不承认就是所皈依的对境。哦呀，那么就碰不独等级拉马人的人，没什么个人是真的是给力人的人呢。吃个人呢，没什么个人是真人是吃个人呢。也不叫不热上当，也不就嘛他们米你个讲呢他上里说话一边呢，他的个领导呢没什么个人是真的，个领导讲是就那马的。 다다나 상지 생도지 강아 잡선 jo는 뒤 상지 그 스킬리 마임바그 투군 고화즈가 나타 담 고화 담바테 요너리니 뒤 투군 고화 담바테라는 잡선 조는 연세 투군 고화 생도지 또 깨르지나 뒤 투그 땅그 뇽모베 자 탐치드 좀 뇽모베 자 탐치드 웅복세고나 떨다 또 고요 핍션나는 뒤퉁 고바텔라 잡선도는 스킬리트 산지 엔즈네 스킬리트 산지 만 뒤 잡선도사게 일 강아 산지 신들지나 퉁 고바 담바텔라 잡선도는 산지 생두지도 어답 좀 봐서는 인 뒤퉁 고바 담바텔라 잡선도와 옛날에 소때 잡선도사게 일때 다운도너리스 他们认为佛陀的身体是不净者自性，为什么是不净者自性？因为是父亲金藩王和母亲摩耶夫人的种子所生的，因此他们认为这个身体是不净的，并非是诡异之对境。为此，他们诡异的是佛的这个意志，就是智慧灭地，就是意。那么意当中就是说这种智慧之灭地，那么就是说意相续有这个是。 摧毁烦恼和断除烦恼的这种意，也此就称之为是阿罗汉如是，属于是他们所皈依的对境，而并非是佛陀的这个身体。哦，也对，三季这点子多那些，就整个年人这准备年人跟两个谁个人加上多少个亿，三季得到很多那些。如是中师道，就是说所皈依的这个佛，就是如是而成续的。 哦呀，去这大山地的，大去的起码是个工作的人是哪呢？去生都觉得特别进步西班的没了，山地讲呢马上生。那么什么是法宝呢？法宝就是没有个大禅，而就是说，那么无法称为所皈依的这个对境法宝了。山地讲呢马上的人是。 佛也没有宣讲过大乘法。哦呀，对，他把门把个电脑什的，他把什的对了呢，取信都觉得认真的意思。他们所这个承认，就是承认的是小乘的三藏和三学，就称之为是所皈依的这个法宝。哦呀，对，龙多年来呢，都比取。 thế là lâm tang ngọc bị đem bạc nhị lệ ngọc bị đem bạc thế chấp sinh rồi yel chư sinh được cái tự nhiên sinh đấy. 那么正法和教法中的正法，就是道地和灭地中的灭地，才是他们所皈依的对境，也就是皈依的法。哦，但是就整个两个。 去生都就加生都啥个，也是三季去生都觉得去生都觉得刚认真的，去生都就刚认真的，去刚了加生就那日子呢，他把全部个去生都觉得没生的，他把全部人那嘛是等的呢，对没生的，他把全部个去生都觉得三季叫那对等的送马苗生的日子，可怜的嘛日子。
那么这个中师道的这个皈依的佛法中的法，那么这个法，那么什么属于他们是如何认定的这个法和如何去做皈依呢？那么这个就是说皈依知识。那么大乘法，那么大乘法他们是不承认的，佛从来没有宣讲过大乘法。타바 침부 추세는 요는 말이 타바 만박 추세는 요는이나 말도 타바 침부 추세는 산지가 소녀는 말 산지가 소녀 추는데 깨르지나 타바 만박 추는데 소녀리스 단데 타바 만박 추는 그 추라 잡슨 추시데 티 추도 까리지나는 티 타바 만박 딘녹섬다 라박섬 리스 딘녹섬다 라박섬 단디 들어와도 딩원 박섬 신는데 어딘출로는 처음질 하바다 당은진질 하바다 히릅질 하바 섬든도 소연의 어리지나는 요너리스 다디는 다 타바 딘녹섬다 라박섬도 다 처르드지찬세고나는 롱토니기네나 추기네나 던너리스 롱구추도 똑비니 추기니기네 던너리스 디 탐치도는 디 lamdin ta ngurbi demba sinda nambar ni onre ta chuna kona nikep ke lam ke kaps ta lam ta na sonde tem tartik kona te ndreo ngurbangon te shiba ta ngurbi demba nambar ni onne ke tineng ta ngurbi demba tenita te 탐문교는 추라 잡선도사게 일때 고비 딤바세구나 따뜻하라 데 잡선도와게 잡선도사게 일때리스 텔랑운존 텔라 잡선도사게 일옌리스 他们不承认就是宣讲过大乘法，也就是说佛陀根本没有宣讲过大乘法，他们是主是认为，而他们小乘中师道的声闻缘觉所皈依的呢，就是说佛陀所宣的唯有小乘，小乘中的三藏和三学，那么三藏就是经律论，三学就是戒定慧，那么如是所宣的，那么这个三藏和三学，那么归纳的话就归纳在这个 正法和教法之中，那么此中的这个道地，战师所归，战师呢就是道地，那么究竟呢就是灭地，那么究竟的果位就是灭地，那么他们所皈依，也就是说究竟的这个灭地，才是他们所皈依的对境的。哦呀，达达，他把我们把个加深入啥个因而中师道，那么就是中师道所皈依的这个法是如是啊，这是承认的。哦呀，对，对，他gindan sing du jitter sing de, gindan la sorti dan par bar New York, tem par bal jinjuk dan, shirgon dan, shirmon vient par bi gindan. 티 클리네 अर्नमके फोंपो दुगदनके लगमा मक्सन रामजनीबे तुंगुबा तंबातेला स्टाफसनजो गुनरिस 那么接着就是说僧众，那么僧众就是有凡夫僧众和圣者僧众。那么圣者僧众是云有依来不来的这个僧圣，他们的身体是一疏云苦地不尽的自信，因此他们所皈依的是他们的智慧灭地。哦，对，当地gindan sinre ko na di sar di chudar gindan zeda japsan rosa ke yel komchuk sam gnan ge tar gindan komchuk se tar gindan komchuk sing du gindan sing du jit chi mjang chimsga ngun zanre chimsga ngun zon de chimsga nan te japsan ro ne re zina ar gindan la shir sorchi gindan tanan phap gindan sing ne ge gni ya ke se 那么皈依的这个佛法僧当中的这个僧众，那么中师道所皈依的这个僧众，那么这个就是僧众，他们认为他们认定的这个僧众是怎么样一种僧众呢？那么中师道所皈依的僧众有凡夫的僧众和圣者的僧众两种。哦，对，他第sorti gindan dan phap gindan ni yo nang ke dan di gindan la chapsun chu je je chawil te Pakbi gindan zagone reson. Pakbi gindan tala jinju tana shirgon tan
shir mo bi phabi gindan ta tir ta na te junjug tan shir gon tan shir mo bi phabi gindan tir ta wala te phabi gindan zeneris 那么此处的这个僧众皈依僧，那么此处的这个皈依僧是什么呢？圣者僧众。那么这个圣者僧众就是与扭会依赖不赖的这个僧就称之为是皈依僧了。哦呀，ta tir junjug sing de shir gon tan shir mo ba ta tir ta amdurna sim ta di thamang ke nyarang ke lamna tundu da den jordio ne ta khirna ri jinjig sing dujita ta ti ndona sorti tam pakbag niyo ne ngatim pakbag sala ta ni batala tertawala jinjig sing te tam dorna ne shir wonwa sing dujita ta shir taron kurwala shir wonwatan kurwala shir monwag ta tirta gindam ba phabi gindan tela gindam ba sid de te chapsun rosa ke yilt tirtawaris 那么此处的僧众，僧者僧众就是所声闻缘觉消退的这个僧众。那么这个羽牛就是说他们所证得的这个生的这个果位就成为羽牛，而一来就是再来轮回，不来就不来轮回的这种僧众就属于是他们这个小师道，也就是说中师道这个所皈依的这个僧众。哦呀，对。ta ti gindan sing du ter ta shirno ta shirmo wan phabi gindan tela gindan ba se de te gindan ba se de te gindan la chap sun chu sa gindan ba ter re ta na ti gindan te shirmo ta shirmo ba gindan te skilin te chavi re zina skilin te chavi mar tham konta sarji te skilin te chavi man ba tar te di kapsan na gindan ge skilin te chavi mar manzi chikir zina gindan je skili na nam je pombo dugdan je lama makson phama ka na khichli shwa yimbi sherna na ta gindan te na tu ngwa tamba tela na ta chapsan roneris chapsan rosa ke yel gindan sing dujide ti tuk ngwa tamba tenil la chapsan roneris tuk tela chapsan roneris 那么虽然他们所皈依的僧众是与扭依赖回不来的这个僧，虽然是这样，但是他们不皈依他们的身体，并非是他们所皈依的对境。为什么呢？之前所宣的佛陀的身体，他们不做皈依般的，不程序般的。那为什么这个身体是遗疏云苦地不净，就是说父母亲的宗旨所生的，因此他不做皈依的。而他们所皈依的是他们相续的智慧，也就是密地，他们才是他们所皈依的这个对境。哦呀，dugdan re tungwa tamba tela chapsan roneris drap chomba na sanji yembertan dope tomba sanji komchuk yen sen drap chomba sina ta nyara drap chomba ya ta drap chomba ta sanji yin drap chomba le zand sanji sin zik loga jorji mi sanji komchuk sin dujita nyara drap chomba sin se de tirta wala te doneris 那么佛陀是阿罗汉，以为本身就是佛宝。那么他们就承认的就是说是阿罗汉，就是除阿罗汉之外没有个佛陀。那么他们认为佛宝就是阿罗汉，那么就是如是而承认程序的。哦，对。Chapsan roi selna ugne ka batar de tomba lam juk sir de chapsan ro ne riso sanji la tomba chula lam gindan la lam de bi trox zon gonen na te ta chapsan jo ne ris 那么关于小乘的皈依方式呢，正如下文中所说的，以佛为本色，法为道，身为主办的方式而做皈依的。哦呀，这样就跟个他就整个他chapsan ro sa ge yil sanji chuda gindan sam ge ta chabar se guna na te chapsan ro chabar de shan ris 以上所宣的是中师道的这所皈依的这个对境佛法僧之区别。哦呀，他这样个去的怎么意思？今天的法就讲到此。哦呀，天地那把他们自己回地也或者也那忙去。希望大众回去以后多翻阅。哦呀，回地也或者去，回地是一代的
다 식 회티나 셈라 니텀 말이 아니 회티나 셈라 안전텀 말이 섬 회티나 셈그 토도는다 그 척텀 말이 텐디고는 회티자는 랑시 랑니 잠마이는 란좀 몽고 바르다 회티지다 마치 셈토가 니텀 어디 셈토가 맵진는 저는 텐조너리니 디가스 텐 다 jamru ke jiwo sem ji jamru ke chabrte de rang ke 30 ke jikwi nanana o jiwo sem ke jamru ke chabrte ndumzi yen samji hitwonris 因此，只顾回去翻阅一遍的话，那么自然你就无法铭记的；翻阅第二遍的话，那么自然你无法明了的；翻阅第三遍的话呢，自然就是你无法融入你的相续的。因此，只顾希望大众就是多翻阅、多看，多看以后，自然就是你会有明了，你会铭记，融入你的相续。哪怕是半夜3更你醒过来，只是这个30道的这个皈依的方式应该是这样，你都会明了的。哦，也对。ντ따ਵਤ 회나 무마다 추르 남덕즈 줍삼나 다 회즈 저까지도 다르다 우체가 다른 도나 유츠 탐치그 문좀 봉가 파르치와 싹산들이 다선도나 파르치와 금 봉가 싹고였나 요늘이 텐디코는 다 당은 문좀 봉가 싹산 탐치그 잠좀 범틀즈 돈들이 잠좀 범틀도 돈나 다 지역 섬지 최종 섬지 잠주 그 차버드 희는지 이다데 셈랑 이는지 이다데 잠좀 범틀도 돈즈다는 지역 최종 섬그 잠주 그 차버드 셈라 지가 망이는지 이다데는데 잠좀 범틀도 돈즈 팀틀로 다선 드나 범가 없어도 잠좀 범틀 동구연 탐지 그 지역 최종 섬그 차버드 잡순 로스 그 잡을 니니지 다데 치차가 뭔가 잠로 쏙고였다나 잠로 범들 쏙고다 지가 망이니지 다데는라 다 지금 칙스 잠스 거기는 칙스 잠스 들다스 그 잠로 동거다 맥 칙스 잠스 그 잠로 돈나 치 용탁 바자나 잠로 용탁 바자 좀좀 언디 뭔가 용탁 바자 요 탑고 학단 요 탑고 맥 다 영어 딱바 마탐는 거는 디 칙스 잠스 그 랑그 돈 추즈 영어 딱바는 접고 따는 만 접고 디 랑랑 그对的呢 那么，比如说，举个简单的例子，在座的大众，那么很多都已经修过无家行了，而有些人正在修无家行。那么已经修过无家行的，那么比如说10万字皈依偈已经念诵完毕。那么你在念诵这个皈依10万偈的时候，你是对30道的这个皈依是很明了而做这个念诵的，还是说根本就不明了而去念诵的？那么这样做的话，你能修成一个清净的法吗？你只是一种交差的。同样的，现今在修的，那么同样你们在修的时候，那么这个皈依偈念诵的时候，对这个30道的皈依是不是很明了在念诵呢？还是不明了在念诵？如果不明了在念诵，只是一种应付和交差的话，那么这样去做的话，能修成这个一个清净的法，能自理，能圆满吗？그거는会那吃食这个就定是那里吃食这那个过呢吃食这的这个，大别人会是这个的这Jarkub lirkaz lenan jogo sikach ria Jarkub lirkaz lenan jogo uchaga yasin chugananga jumo jada tawab ja Jarkub lirkaz lenan jogo zida oya se vujjunit oya se vusonti konan huna lirkaz lesana sondada tachi nguma de lirkaz yakhwaz ligo samdada sim xsigo lo xsik mara 로쇼 죽다데 히숑다데 레카 시간 레는 말 냐레 냐라 저거 냐막식다는 레카즈 레차디긴 오테 토르고 추츠트깔라로 레카치 손디긴 오 레카치타 지데 테차가 참아 속던지 말도 저게서 요는 말이네 팀은요는 칙스세지데 팀이라지 던라즈거는 문좀 봉가 싹거너리 지데 오야 지데 봉가 싹거너리 지데 Sama kaunate, Hakana Jigson that
곰지민, 삼지민, 장지민, 지지가 힘인 그 라님에서 그냥 버터는 때 상상상상 왕엠범 띠르싱 또 손으리 잠주던 왕엠범 띠르시 또 손으리 알라스제다 젠둥둥지 마르고 저 담을 짐스민 그 대 측세세너리 뜻다서 그너 란톤제나 마르톤 대 녀ton다가 마르시 那么教材和应付什么样的？比如说，举个简单的例子，国家安排就是说，这个生众、女众100个人，男众100个人去做事。那么去的时候就自然就没有一心一意的用力去做，只是散乱当中应付做件事，而最后就6点钟结束了就回来了，这个就叫应付件事。同样的就是要修无家行，好修无家行，修了以后可能也很多僧众就是没有观的，也没有修的，没有所思的，光是顶礼或者念诵。那么这样应付的话，这个就是在自力啊，自力能做到圆满吗？那么这个就叫应付，或者就是说应付和教材就这样应付的。다들 뭔가로 추드브지트 랑톤데 랑톤 마스나스 그전 샘친 탐치 남간도 가르치고 샘친 탐치 돈데 죽고는 다 찌찌가 미히네스 히메네스 그 칙스잠 그다 남기 가르치 샘친 탐치 돈 죽지 할 티쇼던 란톤한테 약화선 좀 매카 다때나 Trixie Zams 그 가게지 남기 가르치고 샘친세 돈라 Trixie Zams 있나 근데 남기 가르치고 샘친 탐정 고코랑 고코로 야그다매对的那么修法是为了自利，不光是自利我们这所谓变虚空的一切众生。那么这样的话，那么就是这样去应付做的话，不光是欺骗了一切众生，而自利也在欺骗，是不是这样能做到清净之法，修成清净之法吗？대 희고 삼다데 친남발라 갈리 뇨뇨리 그 곱다 트다 뇨뇨리 그 곱다 몬스 트다데 자 먼저이 곱다 트다 드린조지데 친남바 그더 데렘샷살티 tumchi jid tatabshat살티 tumchi 피는 요로 아유삼군 말이 거기는 데렘샷는 타오나 셈토가 디 남이나 닌드네 힌드네제因此，这个为什么这样详细的讲解的原因，就是很详细、很详细、反反复复的讲解的原因，就是让大众明了这个就是理由。这个明了，明了以后，并非是讲解以后，今天就舍弃而不铭记于心。那么，并非是这样而让你们就是铭记和明了这种离去之故，再详细做讲解的。哦呀，就跟咱那下个就得艰难办都是这罗马他们这得。是土耳其热带的，毛巴呢，这土什贡巴克，云南的单是济南巴是阿门jo，毛巴呢济南班都是这，罗马他们这的，去真人不个云南的单是阿门jo什么。tertaw sambata kurdada chinamba lapsa konerin chinamba ka kargz jikata manjur jikato lobjayins 因此这个详细宣讲的这个原因就是说，希望你们能铭记于心，而且你们相续未来居住闻思修的一切功德的居住。不光是这样详细讲解的原因，就是说你们能成为智者，而且能成为就是说纪律清净的，如是能居住，如是而在宣讲，希望大众就是不要忘记铭记于心。哦呀，对。아니 영도 시jon다는 때 셈라 모스 코르다는 쇼너를 거기는 셈라 모 회르나우치가 잔즈가 데라 차즈 거라 지가 차즈 거다다 티 차즈 빼쪽지죠 와야 지다다 티 차즈 거지도 영셈 토감란 데시 닌데시 고타 닌 난데시 닌데 차거기는데 차즈 빼 고타섬 티 모스는 셈 토감 거마 모스 블란 담베 티 사인 티 차드 초든 전에 진나말 지지가 뭐 되다나 와야 제 차즈 것 사티는 띠존테 셈토가 시가 마음라 손타는 후 손티는 때 차다 촌는 말 짓전에 그거나 가르가라지 짓전 그땐 자식 저한테니 ndana니 tartashak 요지때 진짜 아니 영도 직시하는데 진남바가 아니 영도 셈토가 실론 너 셈토가 렌지도는 잔자 틈찬 그 고추 잔자 추 줍는 그 고추 기와 윷 거나
那么希望大众宣讲的法就是反反复复的纳入相续，这样的话反反复复的纳入相续，你能铭记的。比如说举个简单的例子，带口信。那么带口信的话，这个就是口信带了这么口信，我要这么说，就反反复复的纳入相续去铭记的话，自然你就不会忘记。不然的话，没有这个就是说。在心中反反复复的意念，我带的口信的话，你就会忘记，跟这个比喻相似的。那么，希望大众所宣的反反复复的纳入相续，就是要铭记于心，融入之相续。达的这样个确实的咱们这里定出了打算这个更看达能的俺们在去马线呐的做没个。치르지나 나디 추츠 덤바 제파니야라 디츠즈 욕 더 나디 치르지나 디 추드고 제턴 토가라타 진다다는 착축 턴 자질라 고목거 추츠 덤바탄거 턴 지죠 추츠 제바탄거 턴 파라 돔죠 뜨니 와르트나 디츠즈 안는 추츠식 잠즈 디츠 욕 딘디 노팅가 미자나는 데 추샤거너리 다 뜨다 뜨다우진데 제일 겨는 다 지금 우체 추추데 냥거요는 따다 따온 탐치 그 옛나 다 지금 추추 주다 드니 와르텔라 추추 시키 잠지나 콩콩다즈 우야가 지금 야랄레 차 어팀 출러는 지금 tartakonen lirka yara mansuk tini vartana titsuz yokne tindi chutsuk zamz titsuz yok samde to na tirngami zonen chushan ris 那么如是去思维的话，也能替代打坐，也能替代修法，也能就是成为善根的，希望大众铭记于心。而早生宣法，那么宣法的时间是7点至8点钟，那么其他就没有时间。为什么呢？这个时候7点钟就是说出座，那么8点钟入座，此时间有时间的。那么此时间，那么同样的，不光是在此的，那么在外收听的，因为在这个时间应该说是起床，有这个时间，也有点时间，所以说这个时间在宣法的。这个呢的当我们去做这个的你玩的去学国际的这个的，这样办出呢，这个可能嘛去做加班的种的，通通活用的个呢，这样兰卡那。kana ina njo chok mara duchum bata duchum korzi bata tam chik ozig dan re te njo ndi chok mara tanar dom sarti ge 지금 님버지 또아 그지 년조지 뇨진득진한데 팀다 chok mara ni chso jebaga togni zonti chso chiksidap shik matuwarda tana dom jonri ni kom mara ngai na chso jeba to yara sonda de chazn tonsadi gwa zonti yachina urjim samtalang lama churkum kambo josirta chaga tamchilla lamarmbuchi nyanjik mangto那么这样宣讲法的原因也是这样的，因为8点钟开始都入座了，入座以后不允许走动的，因为外面有这个戒律组在巡视的，不允许走动。同样的，不允许生火，一直到这个11点半都不允许走动的，也就没有时间了。同样的，我也回去以后8点钟结束以后就用早餐，用完早餐以后就是说，给这个上司或者是干部活佛们讲这个喇嘛仁波切二传的窍诀，如是要宣讲的。因此。之故有没有其他的时间讲法的？我对的，你们讲呢？讲同时的，还能许多的些的呢，吃干椒的的呢，当然这个讲呢，他们这个了，这个村镇真的普通生活些的每个这些个东东的这的，还能那的吃做加班个话，他们这里都有的个那空个 max。那么中午就是用完中餐以后，自然就是说传窍诀，或者是迎接一些就是来朝谒的，为他们讲一些法缘，或者说讲一些破瓦法，或者说长寿法此等的话，那么最后都有到很晚的时间，也没有时间的。那我也这个这个能听俺们去学过，估计这个热单呢，能听俺们的。你妈是个那人家的能听俺们是热，正好吃啥子能听俺们热呢？안데 세 고지 찍게르지나 너한테 감이 주셔 고지 뜨거리 다 너한테 감이 주셔 되거는 착나는 친남바그 군지 중부 군지난다 랑랑 거는 때
lam ja nabza trombo da Congo na masto jagas yon yeron organ titsendi man di segana tsakna na chakap chu dadana yon varsi chenabak skilila nyoz toyonre skilila nyoz toyona yon chu jbala varchik joni de nyoz de tonka manjuga de nabza trombo konji manchik se 因此，这个宣讲法的这个时间的原因就是这样的，因为这个早晨是这个一天当中最寒冷的时间，那么这个时间讲法的原因就是没有办法就这样讲法。那么讲法只是因为一天当中最寒冷的时间是早晨，那么早晨之时，那么长时间这样讲法的话，希望大众就是穿好衣服，不要就是说因为长时间寒冷的话，寒冷的话会容易生起疾病的，因此这个不管是穿的什么衣服、帽子、鞋或者衣服都要穿厚一些。那么这样的话就是避免以后就不生疾病。如果就是没有这个注意这种就是说防寒的话，以后就是说修道当中生起疾病会成为修道者障碍的，这些之前就要做好这个预防措施的。哦呀，这下个得了是一个，现在吧。这个他们他们这个吃的吃个样子呢，吃个样吃的周一个样子呢，周一个样子，周一没洗，周一没洗个是。那么早上冷不冷？冷。那么你们有没有就是穿衣服呢？也在穿，但是说怎么去取暖这个身体，你们还是不会去做。我也对么子今天把个 party 呢。周安切克是呢，切克是，周一有是呢，周一有是，周七有是的，但是都历史可能你可能什么可能些可能人家可能出可有是的，忙这个有是的，他们的忙这个有是的，这周一这个人，你听那周一去买什么？吃的是呢，家公家忙是困的，公家嘛是吃了什么是没行的，公家吃了什么是没行，对，然后他忙是拍接上那个周呢嘛的。 सरफ सम गोंदरे सम ना ट्रो थोंदरे ना मार तो माफ सम तो मैं वो जो मैं तेरे जान के ते ट्रो न मारे ने सम गोने सम ही गोसे 那么早上冷不冷？那么有没有取暖？取暖了。那么怎么取暖呢？一件衣服、2件衣服、3件衣服、10件衣服冲在一起。那么有没有人达到这个取暖的这个目的呢？没有，为什么呢？那么这些衣服都是敞开的，没有密封的。那么这样就是我认为你们就是说取暖的话，根本不会取暖的。所以说很多衣服冲在身上能取到暖吗？我也得过呢，我难得难读上呢，人呐，关键嘛我是关样的。 다음 건 돌리 건 tombo 건 마오즈 건 다데 마오즈 건 고연들이 있다는 더나 다 certificate 소만 배치는 저지면 서랍 섬진단단 조조이 진단다 때문에 돌 tombo 차가 서랍 섬 말은 어선 차가 서랍 덤다 조조이 지히는 말 소마트나 배다데 때 차가 하래 해다 되는 딜리데 대 조조이 언들이다 tombo 로토는 말은 차가 서랍 섬진다 때문에 힘이 지스 那么自然就是说，很多人穿了衣服就披着大竿，虽然是这样，在坐在吃住之时，大竿也吊在这里，衣服也敞开的。那么有没有取暖？没有取到暖的作用。因此，这个不要这样，就是说，比如说披着大竿，衣服也要就封闭好，那么这个皮带也要披好，这样的话才能起到这个取暖的作用的。我也对么子，他周一样的人，公就公样的，公就忙是公的。 단 조디 침세너리지는 조디 영 서럽 섬히는 말에 조조이 되던 조디 섬히는 말에 단 조디 치르는 참아 카시데다 라화니야 된들인들 대된조는 들이서 다 된차가 통하는 차 섬이오는 말 건지면 와서 건다는 거는 라화니야 들이다 대선이 다서 디라가 서럽 섬이같이 라화니야 마음에 서럽 덤 들지 손다는 대조 좀보지는 대 라화니야 서럽 뭐덤 된들이다 손이 同样的，回去的时候同样也陪着很多衣服，但是说，那么这些衣服起到取暖的作用，根本没有衣服敞开，2只手大摇大摆的这样走动的话，自然就无法起到取暖的作用。那么回去以后，同样的就是把衣服就是披好，那么手也不要大摇大摆的2只手在两边甩动，那么自然就是2只手握着，这样就是说，这样回去的话才能起到取暖的作用的。哦呀。 dimdayin kono konji yenna jojo kono dimchulana na te konji yenna te ganka konji chig tombo yenna tombo chela laz kon pron yenna pron ran la laz kon mara yenna chig ran la laz kon kono chig
칠라라즈 군 좀본다지 뜻으로 dom선다 딜로네 공지즈는 공연는 프랑스는 저저 락바 탕알로다 연느즈 군 마티슈카 안드나 끼르가 만추즈 먼저 연느즈 유다데테 팀즈 공지즈 군데 조차가 있는데 조는 말은 프랑스라즈 뜬저 이거는리스 同样的话，冬季的这个外面的这个上衣的话，也是袖子要长的，衣服也要长，衣服稍稍大一些，这样穿的话，那么自然就比较暖和了。不然的话，很多人的袖子也是很短的，衣服也是很短的，这样的话无法起到这个取暖的作用的。哦耶。팀자 양주도 공지 양주도 다선 책도 오늘이니 처음에 그 공지 약화 거나 들지나 말도 더 니친나 바탐실라 추시야 지장증 그 커탄데 커른 때문에 친나바 책지스톡지 나지차가 니 커터 먹으러 다요는 말 거는 추시야 지그 커탄아요늘이 제나바 안적다지 커탄아요늘이 작나 공지 콘루 커탄아요늘이 얼똑다지 커탄아요늘이 또나 자지살루 커탄아요늘이 제나바 아나 다지 커탄아요늘이 나나 마나 돈루 돈통 샤는 커탄아요늘이 고는 딘디코는 제나발라 지자자오는 ರಂ그 다삼바 가루 다 팀다 공지 콘루 양주도 조조 치세지데 치켄즈는 제나바가 로소텔라 나디용 카만주 미네요 근간dim즈 자니스데 창창차디게 대연 뇽즈 토요나는 대 추게 파짝고나 까무리 대 디존테 나금고츠데 나타다 미시자나는지나티 추 줍삼나 추 줍질라 라와탄네 민 ate chuzu drumna samna naknadadanana drummatna timda rena mologni ndo uchega loshola zimbagtan chakwa mari kona ndo shudbala varchi mizis gushetarine konji toto chisi 那么这样宣讲的这个原因就是说，并非是说我有责任宣讲法律有这个责任，而其他没有。同样，比如说你们寒冷、你们饥渴，或者是你们的病痛都有责任的。那么这样善意的让你们就是要取暖，要穿好衣服。那么此等并非是让你们去执着和贪恋身体，而不是因为这个就是因为这个防寒就是如是，现在就是提前这个预防的话，那么以后就是不会生起疾病，不会生起疾病的话，那么以后修道中就没有疾病。如果成为疾病的话，那么修法或者讲法当中也会中断的。因此，这个就是消除这种违缘，而善意在引导和讲解和教诫你们的。哦耶，这公鸡周周是过那都是我个啥啥了，打上跟看起的我个公鸡是过的，第可啥啥跟有路跟有当个当你。책사 저거 daddan 거는 책사 저거 판진도 판급 삼지서 오그 공지도 지원들이 대 책사 저 오그 사자자 저 공지도 건다 대니 조지스가는 타힌디미즈리 삼지 요는 말이야 사자 파르치와 그 사자도 조사 파르치와 있는 우리 대인디 거는 네 오그 공지도 건나 대 조치네리네 오그 공지도 건대 라브리코는 대 공지도는 어떤냐 뭐지 다시 남주르반데 좁tum된데 다 추바지디 칠린들리면 냐는냐나티 마하라 싹속아지 옛내지데 라브리고 공자 묵자든리거든 든지 마이 공집지도다는 대 건가 조지원들이 고나 마치 공지 마업지데 찌차가 온디거는데 레는더나 거나 공아카나 쓰즈가 소르츠점 착가치가 들지도다는 스키데 냥냐만 착과 착지 인득지 마르토는 조지도다네 오는 말 스즈차가나 다르게가 제던다는 대공지 작가나 키나 지금 로소도 있나는 좀보제 렌조너리 대 스장즈 그 공지도 건나 라브리 그 지금 약환된다 쓰지나 팀다랬다는 다시 약화지가 말이 더 마히 손 거는데 리스 那么同样的，现在你们大众都是在汉地，在藏地。那么在藏地的话，应该就是藏族，因为藏族的这种风序，那么藏衣就是为了这个，就是藏地很适合，而就是穿的这个，也就是它的方便，就是藏衣。那么你们在藏地的话，应该穿藏族的衣服，因为汉衣是汉地的。那么在藏地能取到暖是很难做到的，因此知过最好就是说穿藏地衣服的话，那么这样是很好。但有些人呢，穿了衣服以后就根本不惜，就是说很肮脏的。
认为这个就是一个成就者的形象，修法者的形象是这样，不是这样的。因为这样就是衣服很肮脏的话，这个动机的话，那么比如说这个衣服的领很脏的话，那么这个就是无法驱导蓝，会越来越冷的。因此之故，那么自然就是应该清洗干净，而就是说经常去清洗衣服，而且穿着这种衣服脏地的衣服。但很多人认为这样就是说好像衣服很肮脏，这样去做到很殊胜，其实根本就不是什么很殊胜的。哦呀，这样知道呢，对，这是几啊，今南巴个，多那人个去的巴拉，玩起门就那个，那对，跟看定吃这个玩起门就那，吃个周而么这是几。希望大众对此等要注意和谨慎。总之就是你们对修道中的这个委员，那么就是要趋软此等都要注意，都要如你去奉行。哦呀。他这人个去的对上年没是说上的的那么个，是你和个吃的节吃的，这人个人的个。没有啊，我的因此马克思。哦，他上年阿都来去吃麦克对那屋子。那么明天好像28是断的，那么今天就是29，明天就30松戒，那么明天就不讲法了。对，听说了，但这个罗萨人个罗萨人这个这单呢，我这个也真呐大圣告诉草马托个人参当不如带有那人呢，听这个呢上那罗萨的门子。那么就是现在就马上也到了过年了，因为现在雅亲只在白日闭关当中，所以说雅亲就不过年的。对，用这罗斯尔斯这个呢，罗斯尔上一年到你马上你这个罗斯尔斯个呢，用这个春节节了，春度节了，玩这个就，但是从嘛。你妈的了，吞这的前面一从嘛上当不是得的呢，然后老师是咱们里从嘛这到了一个的这个，我这个吞着南着来着了，玩这个就呢，打上老师是几门的，几嘛头个几上的只那把些老师是上呢，你妈是的这样的，啥子的啥子呢，这里呢，这是。那么就是现在其实过2天就要过年了，那么是过年就不过年了，因为这样过年的话，因为现在就是四座或者说百日闭关就成为障碍的。那么这样比如说去过年做吃的，大家聚在一起就是喧闹的话，那么也就是影响了，也障碍了。因此之故，那么此次就不过年。那么闭关结束以后，你们就像期待的新的过年聚在一起也是允许的。哦也对，他们到这个。就是讲那个罗萨尔斯的呢，他实际的吃起没跟吃个都那我们呢提金巴了我们啥个呢？这呢提金巴了这啥个呢？这做那呢提金巴了做那的啥个呢？夸呢提金巴了夸是汤古呢的。Titi hidna lo sarse da chega laxika chega chamo sarton je chega kete lo sarsona gargaye lo sartase gargare neredan mumma uche chubazgi na lo sarda da dugdu isa za tugna uri kere 다시 loxchig tseo satsonere 다양 loxchig tseo zajigun gotugsonere gargaye tonja tozo chiga yako 다 dorna 로사르 소나 처마고는 로스치근 치오 zet소너리 다 로사르 와즈가는 특소너리 텐디코는 로사르 스징고마 자지카만 통지카만 거거치치 지카만다오트 처마고는 다 로르니와는 그다 추천접즈 랑그 시티즈 처마그치 로 사르와는 당이 추천주다는 줍다다 담주르기 메리스턴트 동영수 친구 씨는 로 몸만에 차버던 방는스그 얼고섬 기와라 친구 쫀네 랑게테 로서와군 고데 투송디가 말 땀짜리 비잖아 로서는 그 로서 슬룽오마데 팀즈 우리 삼데 우리 주바즈그 뜸다리네 텐디 남바 탐치지 다 뚜르 퉁다레 조세
那么过年的话，应该在吃。第一，其实过年的条件也不是很居住，因为这个蔬菜经常也在吃，米饭也是经常也在吃，馒头也是经常也在吃，这个汤也是经常也在喝。那么这个就是有什么高兴的？就是说，那么世间人是高兴过年，但是对修行者来说，这个过年有什么高兴的？因为就是寿命已经短了1年，就是近了1年了。那么这样的话，那么就是说没有什么过年的。那么过年的话，真正的一个修行者的话，应该反观1年当中你的修行怎么样，修成什么了？那么在新的1年当中，比前的1年应该更加应该做什么？你想试验。那么真正的一个过年，真正的过年应该是这样去做的。哦呀，第足三万人，他6年完还是送6三万吃了7万人，他6年完还是送6三万吃了7呢，人个6年完那个的当比去这把他们吃。ला रंगवाई मांड्रम नजगा ते दुपा मरगी बात हम चला जो बात अब शेखवाई ता शिनी आने लोग सरवाना तो लोग निवाना तो मंडा नजर नरता ता रंग को नर गोसम गिवाला बाजी तो रंग रहना तामचा तंबो जो शेखता ते लोग सरवा को गो तंबो तोमर चिन्हरी ने छामा को नर ते तामचा तंबो रिव शेखता तामचा तो ताची शासिम तो ससोना मस्तों समझे तामचा जब ज़्यादा दे तेती रंग चुट यहाँ तक बाज़ाना न ते अंडर ज़िताजी तो मांचुक से 那么旧年已过去，新年已经到来。那么旧的1年当中，自己所修的善法做回向；那么旧的1年当中，自己所不住的就是发露忏悔唤醒。那么在迎接新的1年当中，在新的1年当中，那么自己就应该立下誓言：1年当中应该所修什么法，就应该立下誓言。那么这誓言呢，哪怕失去生命，都应该不是。毁坏这个誓言，如是而去迎接新的1年，就是说能修成一个清净的法，如是去做的。哦呀，他都是多说呢，就讲我嘛，60我嘛那个60我嘛的地，60我嘛的60我嘛的地子的那嘛多，他们呢，咱们是啥的，家个长的伢的，children的里面是的，这个钱等的是这个买的，60我嘛是个那他，lo Nyewa Harris Tita, Runke Giala Nguata, and the Duquala Josemit. Loch Servatina, and the dear Gosum Giala and Badge Tamchavana, that Loser and Nungus, Nungus Saluto, Zajib Jat and Tonji Tonta Urgagas. 那么真正的过年应该是这样的，不然的话，你吃东西吃的太多了，昏沉睡觉，那么这个有什么意义呢？那么真正的过年应该这样是过的，就是1年当中所做的善根应该回向，那么不住的地方发露忏悔环境，新的1年当就比旧的1年更加进一步立下誓言，如是去做的话，那么过年当中的过年应该是这样的。哦呀，这人个去对。Sunam de tamchida zigba ni de tomni ni bi janama pamchi jiga nanchi valava chuba chubin chole doa dolvara go